轴承的外套卡死拆不掉。然后30年的老维修师傅，他用螺丝和螺母制作了一个工具，你看他能不能把这个轴套给取下来。像这个轴套呢，它卡在里边以后根本没有办法取出来，他就用这个螺丝然后往外一松，它就死死的卡在这个轴承的凹槽里。然后他做了一个这样的盖板穿在这个螺丝杆上，然后他再拧上一个螺母。他说只要拧这个螺母的时候，这个螺母越拧得紧，这个螺杆往上来，它就可以轻松的把这个轴承的外套给取出来。你看它越拧，螺杆越往上来，这个轴承就出来了吧。他这个方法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不愧为30年的老师傅，维修出来的经验真的非常实用的一个方法，值得我们去学习，也值得我们分享出去。